史蒂夫，这一次你又研究出什么黑科技了？来，赶紧直接给我展示吧。老大，这一次没有黑科技哦，我可是练了一套舞蹈，要不要跳给你看呀？哦，什么？史蒂夫，你竟然学会跳舞了？我的天哪，没想到你还多才多艺了啊！来，给我跳一个。老大，你可就看好了。哇，这开场方式挺不错的嘛啊！这么酷啊，有点眼熟啊，这不是蔡徐坤的舞蹈吗？我的天哪，这史蒂夫竟然学蔡徐坤打篮球啊！我这姿势好骚啊！史蒂夫，你真能跳得出来？老大，怎么样，酷不酷？史蒂夫，非常酷，非常酷，这村民大叔都看傻眼了。史蒂夫，你就这一个舞蹈吗？有没有其他的技能了？来，全都展示给我看。可以可以，后空翻挺不错的嘛。我这扫堂腿，我厉害呀，这史蒂夫，我这还能倒立，我绝了，史蒂夫，这哇，连环腿，厉害厉害厉害！老大，你觉得我这武术练得怎么样啊？史蒂夫，哎，这就奇了怪了，你怎么学舞蹈练武术了呢？老大，这不是为了吸引你孩子吗？哦，史蒂夫，原来你是想交女朋友啊？小心机。老大，那是当然了。史蒂夫，你这飞吻也真是绝了。史蒂夫，你咋了？老大，不好，刚刚练抽筋了。